我们市场是全天开放，今年菜种也比较多，今年我们这个储备量非常大，今年。只要进入我们市场来的车辆，第一时间先做人员菜全部做核酸检测以后，24小时以后才能进入市场。进入市场前提再到市场前面再消毒，层层消毒才能进入市场里边，才能允许进一步才能销售这个菜辆。